继续来看行政院会通过纾困3.0，追加预算2100亿。去互在野党批评讲，行政院先甲预算摕去用，事后再搁编列追加，根本就是先斩后奏，也就是猪仔涉事才来画价。议长苏贞昌回应讲，纾困特别条例规定甲真清楚，预算送去立法院就会当成动用支出咯。苏议长是去参加到搜救中心的活动，做以上的表示。议长嘛真感谢救灾英雄的辛苦。对各位表示恭喜肯定，对家人表示感谢，鞠躬尽瘁，谢谢你。出席国家搜救指挥中心20周年的纪念活动，行政院长苏贞昌感谢救灾英雄的辛苦，嘛讲到为着新型冠状病毒疫情，行政院通过最新版本的补助，追加2100亿的预算，拢是照钱来支应，总共变4200亿的特别预算。政府的做法都是一步一步，也都是超前，也都是为民众设想。疫情未结束，我听讲中国解放军的军机半暝来扰乱，今日一天进入咱的西南的抗疫，国军甲因赶走。没有用全部的心力照顾自己的人民，疫情、水灾等，却还派出军机、军舰等等，对地区的和平稳定造成相当的困扰。中国的威胁不断，咱国驻香港办事处的官员急着签署支持一个中国的设计师被迫离开香港，咱国也提出反制手段，无要搁发予香港驻台办事处人员的工作签证。乐意跟香港互动往来，但一定是要互相尊重、互利互惠。两岸关系因讲是结冰啊，就看什么时阵才有法度改善。